金三银四跳槽体验大戏上演。由前程无忧 NASDAQ Jobs 出品的首档微信职场体验真人秀，跨职挑战八小时。iMy 在狗年春节后重燃战鼓。跨职挑战八小时。iMy 分别在上海和广州进行挑战，联合了 Absence 屈臣氏中国、Intuit 天翔、Fantor 无添加、真功夫集团四家上广知名雇主，提供了护肤彩妆产品专家、质检专家、培训师、销售规划师。这四个或活跃一线或管理核心的岗位，旨在通过八小时的工作体验，接触不同地域的职场文化，了解雇主的多方面，见识不一样的工作职能，体会跨界工作的乐趣和挑战。与第一、第二季不同，跨职挑战八小时 ，iMy 首次在魔都和阳城两地开启挑战。不同地域间的职场文化差异，让同岗位的 PK 挑战变得更加有趣。护肤彩妆产品专家一小时敷上了10个面膜，质检专家跑去菜市场购买猪肉，培训师搓起了泡沫小球，销售规划师离开办公室走进了一线工厂。挑战者需要在八小时内完成入职、导师培训以及两项工作任务的挑战。所有挑战内容将在3月1日至12日在前程无忧微信公众号以2分钟浓缩与10分钟精彩全集形式播出。每期留言还将抽出雇主方送出的便携式榨汁机、Make You Up、Merkle 尊贵礼盒套装等多份礼物。第三季的魔都与阳城，不同地域的职场文化是否会带来新的冲突？同岗位的性别差异真的会影响到工作结果？跨职挑战八小时 ，iMy 带你走进四家知名雇主，见证朝九晚五的职场素人打破职场束缚，同时了解不同地域雇主的多方面，见识不同以往的职能挑战，体会工作的乐趣。挑战即将开启，跨职挑战八小时系列职场微综真人秀由前程无忧2016年发起，联合在中国的优秀雇主，拿出特色岗位，公非专业人才尝试。第一、第二季已有星巴克、欧莱雅、阿迪达斯等13家知名雇主参与，共推送37篇原创文章与28条节目视频，累计在线阅读量近200万，点赞超过4万余次。上海移动电视、腾讯视频、新华网、凤凰网等不同媒体纷纷报道了相关活动。第一、二季已有两位挑战者在节目后陆续正式入职企业。2018年将开启第四季，欢迎企业个人报名参与，联系邮箱Nathan.Sam@51job.com， 挑战仍在继续。